就桃子爸妈离婚了，那么桃子会不会特别伤心？那当然了，小李，你没看吗？桃子这几天天天都在哭。那桃子跟他妈走，那咱是不是又见不到他了？死猪的意思，快点，桃子。我跟妈走了，你家照顾我，你家我有空我会回来看你嘞。走吧，走吧，你走吧，走。桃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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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小丽，表姐董董。舍不得你呢，我知道你这一走，我知不道啥时候才能见上你嘞。你下次啥时候回来？你们放心，我以后一定会经常回来找你们玩。桃子，咱赶快走吧，你看天不好，都下雨了。桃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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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桃